有食欲。夏天了，对不对？拌点凉拌菜呀，弄点泡菜都特别好。做完炸师傅，这个是海带泡菜，看有没有食欲，你看一下。喜欢吃的正好链接啊！把咱家的整颗海带泡好洗净，切成小块，锅中烧水，用水焯2到3分钟，捞出控干水分。小米辣切丁，大蒜切片倒入海带里，放入白糖、鸡精、酱油、醋、盐，加水没过海带，搅拌均匀，开吃。